宝宝。今天又到了这个手机的维修中心，那因为我那个备用机的那个品质不符合我的需求，所以我跟他们希望给我一个好一点的机器。那现在这个机器呢是在去年的年初的，也就是说是我买的是最新的，是10月、11月出来的。那这个是前一款的，是等于说是他们第2好的手机。那这个手机呢据说是有降噪、降低噪音的功能。那应该是这个大暴龙跟谢明海谢老爹应该对这个应该就是可以了吧 ？OK， 谢谢。